直呼座舱，避免发生危险。感谢您的配合。不会。饿痒痒。我要调成真。阿妈。哇！拉痒了。害怕。干嘛？还要再玩吗？哇，我在看好棒哦！硬哎，好不要扶啊！还要玩吗？为什么大人的手都有那个？那个是买票的啊。怎样？好玩吗？还要再玩吗？干嘛？你也会怕？没有，只是我肚子好像痒，就会这样。解除安全带或安全压杆，避免发生危险。感谢您的配合。好凉哦。来，可以开始按前面还有右边的。按一边就好了啦，两边都一样的东西。好了。你要不要玩水啊？安全带先系好。
跑去。快点！